这才是猫咪喜欢的猫抓板。3个键马彩球真的很难不爱，那抓那咬还不掉屑。那只彩色铃铛球加厚瓦棱子，吸引猫咪的注意力。不仅是磨爪利器，还能这样躺着各种玩耍，乐趣多多，猫咪很喜欢。玩累了，你在上面睡就行了，猫窝的钱也省下来了。快和你的小伙伴一起玩耍。